只片刻的功夫，整个云天西战场已是血流成河。伊西斯的一番操作起到了完美的杀鸡儆猴的作用，让其他三大皇朝联盟军每一个战士们心中留下了一道无可磨灭的阴霾。天哪，那几个家伙也太可怕了吧！古夏皇朝世子请来的那几个诸天的修士，简直比神界的那些神还要恐怖。这样的言论和认知迅速在联盟军阵营当中疯狂蔓延，以至于原本刚刚被那神使元帅建立起来的联盟体系，就因徐阳三人的突然出现土崩瓦解，联盟军数十万战力军心涣散，其他几大分战场的进攻节奏全都因西方战场的突发情况被迫终止。元帅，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听说那个叫徐阳的家伙刚刚直接捏碎了流云皇朝的全部联盟力量，现在我们只剩下三支军队了。神使元帅冰冷一笑，哼，怕什么呀？长老明宿的真正底蕴都还没有出动，神界派下来的特使也还没有赶到，你们就开始慌了。他们再强大也不过区区几人，而你们可都不是毫无作用的废物。集结你们所有人的原始力量，足以灭他们千百次。神使话语之间自带的那种无可抗拒的威严，彻底征服了这些联盟军战士们。他们甚至都不敢多说一个不字，只能屈服在这种威严之下。传我命令，东南北三方战场继续进攻，就算西方战场出了状况，也不需要其他人支援，给我做好你们自己应该做的事情。神使元帅的命令自然也都传递掉了其他三大皇朝队伍中，让这些战士们全部听到。事实上，他这话也就是给这些人说来听听的，只有在内心深处不产生畏惧情绪，才能够战无不胜，所向披靡，真正为神族卖命。与此同时，徐阳所在的龙坤问天战场已经重新恢复了平静，再没有任何力量敢阻止龙坤问天正道。很快，龙坤的灵魂本源在诸天法则的加持洗礼之下，最终完全幻化成不朽凤凰图腾的样子。也就是从这一刻起，龙坤真正的加冕为凤凰之神。当他通过问天考验的一刹那，诸天万道各种铭文疯狂融入他的身体本源之中，在他的眉心处凝聚四面八方无穷无尽的天地能量，最终幻化出一道完美的菱形宝石。而这一枚宝石状的印记便是龙坤凤凰之神的完美神格。再次睁开双眼时，龙坤身体周围释放出神级威压的凤凰领域气息，燃烧出了无穷无尽的赤色火焰。成神之后，这家伙的气场和之前有了天翻地覆的变化，举手投足之间都多了一抹雍容。老大，我成功了。收敛起所有的气息后，龙坤第一个来到徐阳的身边，给了他一个大大的拥抱。能有今天，龙坤从书院一个废物老师，甚至是一个无家可归的任人欺负的普通人，成长为如今的凤凰之神，一个能够主宰三千道州命运的无上信仰级存在，这一切皆是徐阳所赐。没有徐阳，也就没有龙坤的今天。我曾不止一次说过，你是我生命中除了婆婆之外最重要的人，婆婆就是我的父母，而你便是我一生的导师和信仰。今日我问天正道，成就凤凰神位，请允许我膜拜我的信仰。龙坤话音一落，就这样傲立虚空中，对着徐阳重重地磕了三个头。看到这一幕，战场中每一个徐阳团队的强者纷纷热泪盈眶。小花、女帝、诗凌云、凌瑶、泰山、紫狂、灰发，以及那几个魔法师，甚至是包括古夏皇朝的世子等人，每个人的心中都发自内心的感慨着，成神乃是诸天世界当中每一个普通人的最终愿望。如今龙坤在徐阳的亲自护法和见证下，成为徐阳团队中第一个由普通人变成神的家伙，而他作为普通人的成长之路也在这一刻宣告结束。未来的他将是以神的身份追随在徐阳的身边，开启后续无尽的征程。兄弟，你记住，不管未来我们会走到什么位置，
我们之间的情谊永远都不会改变。两人当空击掌，而后回到了小花和女帝身边，背后则是古夏皇朝几千战士们，他们因为目睹了全过程，战斗欲望也前所未有的高涨起来。如今我古夏皇朝有几位的帮助，必定能够旗开得胜，横扫千军。看着战士们此番模样，徐阳满意的点了点头。龙坤，你即刻带着这些战士们打通西战场，直奔平原区域，我会带着其他人在那里同你会合，那里才是我们和其他四大皇朝势力做了断的最终区域。遵令。凤凰之神亲自领军，西战场古夏大军发起了强势反扑。同在此时，紫狂和老猩猩泰山以及六个魔法师所在的东战场也随着龙坤问天结束后开启了后续的战争节奏。东战场入侵的乃是五大皇朝中的星陨皇朝，这一脉女子修士很多，但一个个都已经被训练成了杀人不眨眼的恶魔。这些女人身法十分灵动，但抹杀起古夏皇朝的战士们的时候，却是连眼睛都不会眨一下。更可怕的是，这些女人身上似乎有一种十分特殊的魔力，在近身接触到古夏皇朝战士们后，能够在极短的时间内释放出一股特殊的气息，让战士们体内的气旋短时间内彻底失去效果。这种原始功法便是连徐阳都闻所未闻，想来也是因为这些外加修炼者自行开创出来的一种特殊的魅惑类原始功法。徐阳来到这里的时候，老猩猩和紫狂已经被300多个女战士团团围住，看到这一幕的时候，就连徐阳也忍不住倒吸了一口凉气。我的天，300多个女的圈儿踢你们两个，还真是艳福不浅呢。泰山无奈，老大，你就别再调侃我们了，这些婆娘都像疯子一样，根本不是好惹的，我们两个是被一种阵法给围上了，你小心一点。一听到阵法两个字，徐阳立刻笑了起来，罢了，让他们见识一下什么才是真正的阵法。